那个纹身男在这个医院杀了李启，然后你又碰巧在这医院碰着了他，他为什么老来这个医院？你觉着这之间会不会有什么联系？好，我知道了，你也注意安全啊。局长，白局，有个事想跟你汇报一下。来，什么事儿？目前已经确认陈楚川涉嫌杀人。齐自哲是他的好朋友，按道理他应该回避，但是他对他非常了解，如果他参与的话，有助于我们侦破案件。你怎么看？你来准备一份书面报告，我们讨论做出批复。但是尺度，你来把握。是。陈楚川为什么会去找你？他希望我相信他。他还跟你说了什么？他只告诉我，他是无辜的。新型药物呢？如果他是无辜的，我们会找出证据。有一些问题我们想要了解一下。好，请问这两个人你认识吗？认识。这两个人死了，你知道吧？胡杰死了，我不清楚。但是江雪在10多年前被害这个事情，我是知道的。说说怎么回事吧？你们怎么认识的？我跟胡杰是在一场美术竞赛中认识的。他是李家镇人。那年暑期，他约我一块儿去他们老家写生。那次我认识了江雪。我第一次见到江雪，就有了一种一见钟情的感觉。后来胡杰因为这个事情跟我发了很大的脾气。他为什么要对你发脾气？他喜欢我。但是我一直把他当朋友一样看待。后来他让建雪不要再联系我，因为当时年纪小吧，
真的怕会失去江雪，所以我就给他发信息，约他第2天在我们经常写生的那个植物园见面。我在去的路上，胡杰突然从背后叫住我：“楚川，你怎么在这儿？降雪摔倒了啊，好像很严重。在哪儿啊？那边。”我们找了好久，江雪，降雪，真的找了好久好久都没有江雪的身影。后来我才知道，江雪在那个植物园被害了，而且那个案子至今都没有破。这么多年了，我特别的自责。如果当初不是我约他，他就不会去，也不会是现在这个结局。樊振学死了之后，你跟胡杰还有联系吗？后来他就出国了，我们没联系了。不过1个月前，他突然来找我。楚川，那幅画，你能帮我再画一次好吗？当年降雪死了以后，我就不再碰画笔了。抱歉啊。樊降雪，樊降雪，陈楚川，14年了，樊降雪已经死了14年了。今天这幅画，你画也得画，不画也得画。凭什么？你是真不知道樊降雪到底是怎么死的吧？你不知道吧？樊降雪有严重的花粉过敏，我当时是想救她的，可是她一直挣扎，最后钢笔扎歪了。我告诉你，陈楚川，樊降雪的死就是你造成的，不是你把她约到那儿，她就不会去；不是你把花拿进屋里，她也不会死。你相信他说的话？直觉是不信的，但是从我的专业角度上讲，他在跟我说这些事情的时候，不管是他的眼神还是他的肢体语言，都不像在撒谎。我也有很大的疑惑，所以我想到那个植物园再去看一看。但是路上我接到 Maggie 的电话，说你们在找我，我就直接过来了。你为什么先去找齐思哲，不是先到这儿来？因为他是我朋友，而且他也是警察，我想先找他了解些情况。师兄，你知道，我没有办法向你透露任何消息。是不是降雪的案子？是不是降雪的案子？你们有什么线索了？啊？师兄，你真的没有向我隐瞒任何事？你是笃定樊教雪和胡杰死了之后，我们查不到真相啊，所以才过来的吗？不是，二位警官，你们什么意思？你们是怀疑我吗10月13号晚上9点到11点，你人在哪儿？我在诊所。
有人可以给我证明的。谁？齐思哲。你见过这个吗？这和小飞的案子有关系。胡杰死的那天晚上，我的确在陈楚川的诊所里。那天晚上你为什么去找他？我怀疑有人通过研制药物来制毒。那你觉得他当时有可疑的地方吗？我那天在诊所，从9点半待到了11点左右。以我们推测出的胡杰的死亡时间来看，陈楚川的确不可能是凶手。就目前的线索来看，胡杰家到陈楚川的诊所大约45分钟的路程。如果他真的在9点杀了胡杰，然后离开现场弃尸，怎么也不可能在半个小时之内赶回到诊所跟齐法医见面。我和你在诊所相遇的时候，我告诉你陈楚川是第一嫌疑人，你为什么又第一时间告诉我说你们案发时在一起？请问还需要多久啊？我当时只怀疑陈楚川是不是和新型药物有关，我并没有联想到我和他会面的时间竟然会和胡杰的死亡时间重叠了。所以齐法医当时并不知道胡杰跟陈楚川的关系，对吗？我当时并不知道。先不说樊降雪这个案，陈楚川的口供是否可信，当年的这个案子现场已经经过了整理，所有的证据可能都无法证实它的真实性。现在你又是陈楚川的不在场证明人，他就笃定这一点，所以才来找你，然后接受我们的审查。韩队，小西说在诊所附近的监控里看到齐法医跟陈楚川的车分别是在晚上10点50分跟11点45分离开的。不对，怎么样？陈楚川的体内没有发现药物残留的反应，我跟其他有关的新型药物样本也做了对比，全都不符合。陈楚川跟樊降雪还有胡杰都有联系，只是我们现在没有证据证明他和他们的死有关。再过几个小时，我们找不到证据的话，就只能把他放了。我需要去一趟胡杰案的第一现场。根据现场的血迹还原判断，凶手应该提前埋伏在胡杰家里，胡杰一进屋就被攻击了。阮明宇说他11点多到的这里，
所以凶手要在阮明宇到达之前，杀掉胡杰，并处理掉现场。撕破颈动脉会在现场留下大量的血迹，凶手想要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清理现场，一定会用到漂白水或者清洁剂。那阮明宇到这里来的时候，一定会闻到很浓的血腥味，或者清洁剂的味道。但审讯中，他并没有说出任何异常。你怀疑阮明宇说谎？潘队，戚主任，胡杰死的那天晚上，这儿停水了。19点到次日凌晨3点。如果那天这个时间停水的话，这么多血迹，他怎么处理啊？按照胡杰的死亡时间线来看，当时这里正在停水，凶手根本没有条件清理现场的血迹。如果他没有清理现场，那阮明宇到这里来的时候，就一定会发现异常。而如果阮明宇没有发现异常，唯一的解释就是，阮明宇到这里来的时候，这里还没有成为凶案现场。小宋，去看一下其他屋里的生物。好。水是清的。胡杰家另外2个水龙头的水都是浊的，应该是停水之后没有人使用过。我们从一开始就被误导了。我怀疑，胡杰的尸体根本没有在这里出现过。凶手在别处杀了胡杰后，把这里伪造成第一现场。只是时间不是阮明宇来之前，而是阮明宇离开之后。准确的说，是这里恢复供水后。所以那个水管喷出来的都是清水。那凶手为什么要将胡杰的尸体扔进垃圾桶里？这样岂不是很容易被发现吗？凶手把胡杰的脸给砸烂，把他的指纹给破坏掉，但是唯独可以证明他身份的刺青，他却没有毁掉。他就是要让我们找到死者是胡杰，从而把我们带到这个他伪造的第一现场来。那真正的第一现场在哪儿？我想审陈楚川。这不符合规定。你和陈楚川是朋友，再加上你又是他不在场的证人。但如果你有一个足够说服我的理由，我可以去跟白局申请。我怀疑陈楚川的诊所才是第一案发现场。让齐思哲一个人去审，不符合规定。如果不让陈楚川放下戒备的话，很难撬开他的嘴。齐思哲是最有可能让他开口的人。但你全程要盯紧了，有任何情况及时向我汇报。是。你是来看我的还是审我的？14年前，樊降雪不是胡杰杀的吧？刚才你的2位同事已经审过我了，我也有很多的疑问，我也需要一个答案，需要一个真相，你明白吗？樊降雪的死是个意外。对不起啊，对不起。你们找到当年案件的线索了吗？我是说，那个伤口是个意外。师兄，你还记得当年我们在酒吧，我救过一个人的命吗？其实那个时候，你更有机会用环甲膜穿刺术救他的。他怎么了？他应该是急性过敏。石哥。把住他，我来。
太久了，我不记得了。那我来帮你回忆。樊降雪和胡杰的致命伤，伤口乍看相似，但其实凶手的手法完全不同。凶手在杀死胡杰的时候，没有丝毫的犹豫，像是带着恨意，直接刺破了颈动脉。而樊降雪，他的伤口是在颈动脉和喉咙之间，这个位置，你跟我都很清楚，正是环甲膜穿刺术的施救位置。只不过，因为失手刺破了颈动脉，导致了大出血。然后呢？胡杰死的那天晚上，你是我不在场的证人，对吧？我只能证明当时你不在胡杰家，但我证明不了你没杀人。当时，胡杰的尸体就在你的诊所里。我去个洗手间。哎，那个里边马桶坏了，你到外面那个去上吧。好。当时那间洗手间里，就是胡杰的尸体吗？料到我会来，但同时，我的到来正好给你制造了一个完美的不在场证明。你只需要证明胡杰不是死在你的诊所里，那么他的死就跟你无关了。我离开之后，你处理掉胡杰的尸体，毁掉了脸和指纹，把它丢弃在了垃圾桶里。然后，你到了胡杰的家里，伪造了现场。我说的对吗，师哥？这么多年，我第一次看见你推理办案的样子，真不错。还记得上学的时候，李明说过咱们俩吗？说我选择当心理医生，看一个病人需要大半年的时间，也未必能看好。而你选择当法医，真的能救人吗？更多的时候是要面对那些冰冷的尸体吧。你想说什么？你的推理非常的精彩，但是办案要讲究证据的，对吗？有没有发现？没有。朱队，诊所的每个角落，我们都做了卢米诺的检测，没有任何的血迹反应，恐怕这里也不是第一案发现场。啊。还有23分钟，12小时问讯时间就要结束了。宋维明呢？宋维明也跟你没有关系吗？
如果在你心里头已经认定是我杀了胡杰的话，你觉得我今天坐在这儿跟你讲的话都是真话？你只需要回答我的问题：宋维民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我记得我们曾经聊过，心理疾病和你学的外科法医专业不同。这些病人啊，他们在发病的时候，编造出欺骗大脑的谎言，对于他们来说就是最真实的感受。宋维民看到他女儿的幻想，所以在他心里，他认为他女儿还活着，这就是他活下去的希望。你也一样。于飞死了之后，你一直认为在车祸现场还有另外一个人存在，所以你要不断的调查，不断的相信原作案还没有结束，你才能像抓着一棵浮木一样的活下去。在这点上，你不觉得你和宋维民是一样的吗？你不要跟我提小飞。如果你没有在你的想象当中认定有另外一个人存在，你也不相信那是真相的吗？你怎么说服自己在痛苦的复健当中活下来？祁警官，如果你口中的这个新型药物可以让你看见于飞的话，你觉得你能抵挡住这个诱惑吗？所以，你知道新型药物会让人产生幻觉。和你一样，我也是猜测而已。陈楚川，宋维民的药就是你给的。你有证据吗？陈楚川，你可以走了。王警官，这是我办公室，来。您的意思是说，有人私自拿走了乙醚和西地兰，并且偷偷的修改了电脑上的记录？不排除这个可能。根据排班表显示，你这个月上了4天夜班，进过2次库房拿药。啊，是，但我拿的都是些常用药，没有开过阴凉柜，监控可以证明。哎，这表上的所有人都在这儿了吗？只有崔浩不在，他这天请假，但是他今天晚上晚班，我已经通知他早点过来了。你知道我为什么吃坚果吗？其实我不喜欢吃坚果，每一种都不喜欢。小飞他喜欢吃葡萄干，小时候因为把一整包都打开，只吃葡萄干而挨骂，后来就学聪明。他让你吃坚果，他还自己吃葡萄干。我一直以为是我在帮他吃他不喜欢吃的坚果，后来他走了以后，我才发现，是他在帮我吃我更不喜欢吃的葡萄干。很多事情都有不同的角度，你没
没看到结果之前，真相是什么都不知道。陈楚川说那句话，就是想影响你。他搞心理学的，心理战这套，比我们都厉害。贾同志，这事跟我没关系，你们再好好查查，真的，真跟我没关系，别冤枉了。真跟我没关系，这事。跟你没关系。药品清单上几款对不上的药，涉嫌好几起杀人案，有没有关系？跟我回局里再说。还说跟你没关系，啊？这回关系给你大了去了。想到没有？袭警。行，都走。走。螯合剂。啊？我知道为什么没有卢米诺反应。啊？螯合剂是一种可以和金属离子形成稳定复合物的化学物质，一般会出现在清洁剂当中，在工业清洁当中，常常用来除去设备和管道当中的金属沉积物和污垢。高远，谢主任，我问你，卢米诺试验的原理是什么？卢米诺实验，人体血液当中含有2价的铁离子，而卢米诺溶液当中含有过氧化氢，二者结合之后会发生反应，从而形成水以及单氧，而单氧又会去氧化卢米诺，从而使其发光。这就是卢米诺实验的原理。是这样。能不能简单点？那如果说血液当中的铁离子没有被催化，而是被螯合掉了呢？如果铁离子被螯合掉，就不会催化过氧化氢，也就不会发生反应，那卢米诺就不会发光了。能不能不要说那么多专业术语，简单点？有一种溶液，它可以跟铁离子发生反应，阻止铁离子参与别的反应，所以无论我们怎么去实验，卢米诺都不会发光。所以说，如果我们检测出这种螯合剂的残留痕迹，那我们就可以证明胡杰的第一死亡现场就是在诊所。是，他们是找我了，但是我什么都没有说。明白。齐主任，韩队，你们看，这儿也有，还有这儿。小宋，立刻抓捕陈楚川。干嘛要干活？干活！人在短时间内睡过多会意识模糊，老万想要精准击中头部的概率非常的小。现场可能有第3个人的存在。我找到那个脖子上有纹身的嫌疑人了，他当时就在医院。
这个药品是在崔浩的家里发现的。西地兰是不是导致离奇死亡的药物？这是陈楚川诊所的病患名单，这是他给患者开的药。韩队，接到线报，疑似陈楚川的车辆正在开往边境罗旺的路上。通知韩峰，立刻展开抓捕。